这不是电影画面，整片天空都已经被染成橘红色，四周马路被浓浓黑烟笼罩，驾驶骑士全放慢速度，因为连路都有点看不太清楚。从另一个角度看，只能用陷入火海来形容接连传来消防车的鸣笛声。消防员站在最高处接力涉水灌救，但烟实在太大，救援上也有一定的困难度。动很大声吗？很大声，很臭，味道很臭。我们看到冒烟，看那边就红起来，然后烧得很快。起火地点是知名网购平台 PC Home 物流承租的仓库，位在新北市林口湖子路上。一号晚上7点多突然起火，花了1个小时才终于控制住火势，一共派出71辆消防车、200多名消防员到场抢救。现场有2家仓库，其中一家是汽车材料行，一家是从事物流中心。那现场没有人员伤亡，因为汽车材料行就在物流仓库隔壁，惨遭大火波及，加起来燃烧面积出估1860坪，好险没有延烧到后面的木材行，否则火势恐怕更加严重。从制高点往下看，截至晚上将近11点还在烧。PC Home说，里面主要是放卫生纸，不会影响到消费者的订单。采损要之后才能统计，不过近千坪的仓储全烧光，损失的数字恐怕非常可观。体育新闻，田家清、吴俊轩、吴玉安 ，SN 小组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